嘿、hey, 大家好，我是 Sam， 欢迎收看这一期的 4WD Explore 四驱探险。本期节目呢，我们会聊聊到底是前锁好还是后锁好啊。这个锁呢，就是差速器锁。如果你还不了解什么是差速器锁的话呢，那么麻烦翻一下我们第一集的视频啊。这一集呢是关于我们差速器锁的第二期视频。那为什么会讨论这样的话题呢？因为很多人买了车之后呢，他的车呢原厂是没有那个锁的，那么我们需要后安装这个锁。安装这个锁之后呢，对我们的越野提升能力是非常强的。那么对于那些资金有限的人来说，我是应该装前锁好呢，还是应该先装后锁好呢？那么今天的这期内容呢，就会给你一个解答，对比这两个锁到底哪一个使用频率更高，哪一个更强更实惠。那么如果你是第一次收看我的节目，你是越野车车迷，喜欢长途穿越，喜欢旅行的话呢，请千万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日后呢我们会有更多的内容更新啊。那么首先给大家得出一个结论，就是前后锁到底哪一个更好。以我个人经验来说呢，后锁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那么当你资金有限的话呢，我强烈建议你先装后锁，然后再考虑装不装前锁的问题。当然前后锁都装呢是一个最好的状态。那我们就来说明一下为什么我会得出这样的结论。那首先第一点呢，车辆的重心呢大部分呢都是在后面。怎么理解呢？即使在平地上，大家可以看我身后这辆陆巡79呢，因为改装的原因呢，它的重心是靠后轴的。那当然很多朋友会说，那我车没有改装，我素车的样子，那我这车重心应该是比较平均的。但是大家可以想象，你在现车的时候，你的车辆状态通常是一个什么状态啊？那基本上都是在上坡或者头翘起来的时候啊，所以你呢，在很多时候你的重心是靠后的，那么你需要后面这个轴呢需要它发力，那么这个时候呢你需要装后锁啊。那前轮很多时候在玩一些比较高难度的时候呢，前轮由于它的重心并不在前面，是靠后移的，所以前轮的抓地力呢是相对是比较小的，所以即使你装了锁之后呢，它这个获得的这个向前攀爬或者向上攀爬这个能力呢是比较小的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其实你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是后锁。打开后锁之后呢，你反而能够顺利的脱困啊。好了，那么接的是第二种情况。第二种情况呢，就是在咱们需要转弯的时候，你一般是不需要打开前锁的。大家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在上坡转弯的时候陷车，这个时候呢，你通常呢是要打开后锁。那么前锁的话，是因为你需要转弯，那么转弯一旦打开前锁的话呢，你的转弯半径就会变大啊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后锁显然就比前锁更重要。那么第三点呢，就是这个下坡啊，下坡的时候呢，咱们通常呢也不需要开前锁。我们都知道下坡本身这个重力的作用啊，你就很难陷车，因为重力已经有一个向下的力了，可以帮你脱困。但是如果很不幸你在下坡的路段陷车的话呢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你也是只是需要打开后锁就可以了。前锁呢，因为负责转向、负责方向的，那么如果你打开前锁的话呢，那车辆下坡的这个路径呢就不是直着下，会不稳定。那么打开后锁呢，反而能帮助你稳定车身，让你车身很直的这个方向下去。那这样呢，在下坡的时候呢是比较安全的。所以呢，在下坡的时候呢，你如果使用锁，99%的情况下呢，你只需要使用后锁就可以了。好了，那么第四点呢，就是在大多数情况下呢，我们不会使用前锁。那除非在一些什么情况下会使用前锁呢？一个是咱们之前也聊到过的，就是在沙地陷车，那么大家要如行出来，所以呢你可能需要前后锁一起打开，让这个车慢慢给它刨出来啊。那么第二个情况呢，就是在越野的时候我们打开后锁也没有办法脱困的情况下呢，我们才会试图打开前锁，让前后锁一起工作，然后脱困。从我们这个厂家安装这个锁的这个控制这个状态来看，大家可以很明白的看出来。以我的79为例，那我的79的这个锁打开的方式呢，那先是拧一格，我们打开的是什么？后锁。然后再拧一格呢，打开的是前后锁，但没有单独打开前锁这个功能。从车厂的这个设计的这个角度来看，我们也很能明白，就是在日常使用当中呢，我们大部分情况下呢，99%的情况下呢，都是先使用后锁，在后锁在打开的情况下，我们仍然无法脱困的情况下，我们才会尝试去打开前锁，或者说呢，你直接打开前后锁一起工作，那么这样呢，会使车辆脱困的更稳当一点。那么好了，最后一点，第五点，
那就是咱们这个大多数越野车呢并不是前后硬轴的车，很多车呢现在已经改成了前独立悬挂然后后面是硬轴啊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安装前差速器锁的成本会更高，因为前独立悬挂它的结构更复杂啊，那所以它的安装时间和安装的这个要求呢会更高一些，花费的人工费用会比啊安装后锁呢会更贵一些。所以从花费上来说呢，啊前锁的花费呢，安装前锁的花费呢通常会高于咱们安装后锁这个花费。所以这样对比下来呢，啊后锁的使用频率更高，然后呢前锁呢花费还更高，那么这样子对比下来当然是安装后锁更合算一些，对不对？总结也就是跟我视频前面说的一样，如果你的预算有限，你只能装一把锁，显然装后锁是你最好的选择。当然如果你的前后锁都装的话呢，那么这样子的组合呢是最好的一个组合，也是最大能力发挥你越野车能力的一个组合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你觉得这期节目对你有所帮助吗？如果你觉得有的话呢，不妨给我们点一个赞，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下期节目呢我们会聊一聊什么是中差速器锁。好了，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，拜拜。